Premium Creativity Drinking Contest。哦，这么明显是商家的广告吗？赞助厂商最大嘛，冠军可以拿到22000元奖金，好熟悉的数字呢。USA， 这汉堡薯条配绿茶一点创意都没有，怎么能显现出好茶的特色啊？好意思，为什么美国人讲日语啊 ？France， Bonjour。Jack 茶口感清爽甘醇，一定是来自台湾东部的好茶乌合茶，真不愧是午后贼啊！这到底收了多少钱啊？替你打广告，虽然很突然，先进一段广告。鸡脆搭不是喝水就好，脆搭就要喝五合绿茶，一点爱配温开水，喝15罐脆搭 out。广告结束了。台湾，为什么台湾部分一片漆黑呀、啊？一定是有什么阴谋。哇，冠军出现了！10分钟泡到5个绿茶，有没有这么喜欢呢？是的，这种常见的网络笑话的模式，结局一定是充满种族歧视的笑点。冠军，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我是这位新鲜人。哦，真是太悲伤的结局了！这位新鲜人为了20000什么都肯做啊！比赛结束，也请大家要试试我们的新产品啊！现在加入 Facebook 粉丝团，就有机会获得。还能看到完整版动画哦！果然有阴谋啊！